好强哦，好帅哦！哇，雷空咒是不是挡不住？哎呦，雷空咒要反击！智商压制智商压制！这个训练是应该是一个九九级的，还有一个九九级的一级雷空咒啊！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来我们今天的游戏实况，我是老皮。今天我们来玩我们的 Animal Revolt Battle Simulator 动物叛乱战斗模拟器啊，对 ，ARBS。我跟你讲，光看到这个恐龙，我就整个非常非常热血，因为我超级喜欢恐龙的。然后之前的那几款战斗模拟器都没有把恐龙做进去，不然做进去就是做的比较智障，就是比较方块啊。对。然后我们今天来玩玩看这款到底有跟其他款有什么差啦，好吧？它第一款这个是解说啦哈。按开始战斗呢，然后点选大猩猩，让他走进去这边。OK， 这应该蛮简单。新手教学，新手教学。他 BGM 好草原哦。对啊，草原式 BGM。然后嘞，就这样。就这样。猩猩走太直了吧？猩猩哪会这样走路啦 ？Hello。然后嘞，猩猩过关。好像你哦。哪像我？比较像你吧。我觉得。这游戏真的蛮强，我觉得味道开始飘出来了，有飘出来了。我们可以创造那个动物把这些人给咬死了。预算只有1000块，就 OK 了，这个我很会啦。好，那我们要创造现代人类啊，就什么轻骑兵骑兵啊，还有公 A 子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们用古代人类啊，骑兵冲撞，骑兵团，对，让你们知道我的力量，1000块而已哦，可以放25个，好，没有，他这个都等于2个，因为马也算1个，马也算1个，对啊。一死两命，来！哇！愤怒的乔拿棒子打我，有人落马，哇！自杀稿啦！我觉得这款做的比较好，很强，打马。可以慢动作吗？可以慢动作，慢动作了。只是愤怒的乔被捉了，那棒子是乔。不是波兰一骑兵，马会踢人，马会踢人，人死掉马会踢人，对，马会踢人，而且他下马会拿剑来打人，好强哦！你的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新手教学已经结束了。你看大猩猩指引我们方向，已经完成了，找到了。可是我们今天不是来拯救人类的，不是，我们也不是来玩人猿崛起，都不是，也不是什么神奇的野兽，也不是科幻的，也不是什么玄幻的。我跟你讲，我们今天要干嘛，好不好？要干嘛？要玩沙盒模式。这不就是那个模拟器吗？战争模拟器。我跟你讲，这游戏真的超酷。我先放个小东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小东西出来。对，你看哦，它其实还可以自己改装你的动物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弄一个猩猩好了，最近那个 King Kong 啊，猩猩啊，我跟你讲哦，这猩猩可以改造，你知道吗？比如说，我们可以帮他装一个这个手好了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用给你看，他这游戏就是你可以自己改造自己的动物，然后把它变成超强动物之后去跟人家 PK。所以你看我这边装一个什么？有种那个什么羞辱的感觉啊？有没有？然后再帮他装这个，恶魔之甲，这是腕力吧？你不要骗我。那个毛手啦，毛手啦，毛手，毛手，装在那个小手手，手手，对，你有看那个迷因吗？手手长手手啊，手手长手手，手手长手手再长手手，这也太累了吧？手上手太重太重了，太重了。没有，他在摆弄，他还挥舞，是不是？在摆弄。然后你还可以帮他装一堆很莫名其妙的，比如说帮他装这个盔甲，盔甲，哇，好帅啊！很帅，好帅。最后你把整个东西给设定完成之后，对不对？你还可以跟人家去 PK， 这是超好笑。我觉得我那个我这游戏我最喜欢的点就是这样子。然后他这个眼睛不够帅嘛，我帮他装新的眼睛。让他手手要长眼睛啊，让他帅度加倍。哪里帅度加倍？他眼睛破咖了，哪里帅度加倍？有没有帅度加倍？然后再帮他装个拳击手套。好，因为我觉得他的手伤害力不够，伤害力不够。你看这样超级强的，有他已经成为真正的神了，好不好？对，我们找他跟他 PK。所以这个你想，就是他可以自己组装一个超级酷的东西，然后跟其他的这个动物啊、怪物 PK。我觉得只有霸王龙才有办法跟他单挑啊！好，不是霸王龙应该挑不赢他。那我们开始了，好，开始了，嘣嘣嘣嘣嘣，拳击怪手，好有压迫感，嘣嘣锵，长矛会攻击吗？看一下，你看他抓他，他咬他，哇，他抓着他打，哇，很强哦，长矛在刺他，
哇靠，那个是怎样？好一阵混乱，哇、哦！哎、欸，没有，你手的关节转错边了，你手关节转反，会刺到自己的头。哎呦喂、欸，他把他自己手抓起来拿来干武功，你看他把他夹到胳肢窝底下，对对对对，哎、欸、呀、哦，好强哦！我、哦、一直咬着不放、欸，哎、嗯，哇哇，这个拳头流星锤，好强！哎呦呦！哎、欸，难怪古代恐龙会被会灭绝、欸。我刚才就讲古代恐龙会灭绝啊，就是因为你看我把它强化之后，是不是变超强了？有有有，帅帅那个手的关节转反了，超级修罗恐龙倒了，是不是？有赢了，恐龙被杀了，好强、啊！你看我的灭世生物强吗？这他眼尖连不好扛啊。那你要不来创造一个？创造一个吗？你要不要创造一个？那我要恐龙创恐龙啦，恐龙对那一只。好，你那给你弄恐龙。来来来，欸、你帮我，好，帮你。你要弄什么？我要那个，我要更多的手。你是人手嘛？那我要那个更多的恐龙手。没有，我等下用新的，用新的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它可以加头吗？恐龙手你要放哪里？就放在尾巴上面、啊，尾巴上面、啊。尾巴放手干嘛、啊？这样子可以抓人啊？没有用吧？你这样是失去平衡，好不好？不会。好啊，不会啦。你华裔牛二啦。至少要装六只嘛。装六只是怎样？对啊，可以抓人啊。这边吗？我那个手跟手中间要加一颗头啦。手跟手中间加一颗头。对对对对对对。不是啊，你这样平衡性会打跌倒。不会不会，因为我刚才发现跟那个金刚打的时候啊，他跌倒的时候，他尾巴就是因为没有头在控制。对，所以他加一颗头，我觉得可以。就是看不到敌人，是不是？他加一颗头，看到敌人就可以打架。那你要不要加在那个他的屁股后面？头，就是。那你要加人类头还是头还是恐龙头？一左一右好了啦，一左一右就怎么样？加个人类头好了，加，你要加哪边？就加看要看后面，要看后面。因为其实恐龙它虽然那么大，它的脑很小，对啊，所以要加一点智商啊，不然加头加头啦。我帮你加智慧啦，你的这样的智慧就变强。加一点智慧。我还要再加一颗恐龙头，我要当双头龙。双头龙。我要加。你要加在哪里？加在上面。加在上面。加这边吗？哎、欸，对，哎、欸，这样会不会不平衡啊？反正你就摆就，要不然再加另外一种龙的头好了，迅猛龙好了，迅猛龙的、啊。哎、欸，好了，我改造好了，我不需要任何，这为什么差点有点能 Q 的感觉？这是你的最终体吗？你还可以再加点东西啊，你看要不要加？头啦，头上面好了啦。啊，这样可以？这什么东西？啊，还要嘞？这样就可以了，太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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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换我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加的一定是超级强，用长颈鹿啦。哦，我帮他加这个长颈鹿嘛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弩炮，弩炮，古代弩炮版，然后再拆一点现代科技，可以吧？让它飞起来好了啦，你干脆让它飞算了啦。然后头上装机枪塔，太强了啦！太强，哎、欸，我都是那个哎、欸、原始的、欸、远古社会、欸，那干我屁事哦。然后我要帮他设置弯刀在他的蹄上面，这个弯蹄就是雪橇啦。他只要一勾你就会被勾死。然后当然他智商也要提高啊，我觉得他智商也要提高。你要装那个智人头吗？对，智人头，我帮他放一颗星星头。哎、欸，他不是说要那个人类头吗？好，我好了，我可以跟你 PK 了。这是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来 PD 的这个超级代表作，他的三头霸王龙，四头霸王龙，四头霸王龙，有一个头 Q 掉，对，然后八爪怪，加脚的话，这个是讲四爪怪，然后我的是。这个超级长颈鹿，现代啊，就战斗长颈鹿，战斗长颈鹿，战斗长颈鹿。OK， 那我们开始哦。好，我们开始。你觉得谁会赢？我要死！咬他，霸王龙！哎呦，我的小头被你咬到了。三头兽，靠腰！哎，我赢嘞！我被你咬住小头了啦！好强、啊！再一次！好强！我刚才没看清楚。到底怎么输的、欸？我被我一口气咬掉了，我已经疯狂射你了，咬他啊！又咬我的小头，你的小头被咬掉了，哎，我的脚被咬断了。没有，我觉得我血太少了，我跟你说血太少了吧？你看一下我血多少？
我要另外一只打败你。另外一只打败我。我现在一比零哦。一比零。嗯。好不好？我等下弄那只很猛啊！我要弄的一定要打败你。万龙，我的万龙啊！然后我这边我跟你讲，我要弄一个超级强的。超级强的。嗯，打败你。我这次就是用那个正规版的，正规版打败你。正规版，因为我发现你都会冲到我的这个脖子这边咬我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就在我脖子这边装几个这个铁锤，然后你过来之后，我就疯狂的猛敲你的头，是不是？对，把你敲成智障，然后你的智商降低就会输了。好聪明哦，好聪明，有没有？我也不需要装太多，我大概就装个六对，装个几个就够了。哦呦，很帅，很帅。然后我再帮他装一点那个盔甲类的，因为我觉得盔甲很重要。嗯，帮他装个金甲。感觉有点不雅观。不会啊，你那个是玉米粒是不是？玉米粒啊。要不要装整条啊？装整条好了。哦，好帅哦。修欢呗。龙的王者。龙的王者，龙王啊，龙王啊！我弄个斜眼，不要装了，这样你突然帅气度降很多啊！斜眼，真的，你不起的斜眼，斜眼，好斜啊！帮他擦点羽毛，有王者气息，再帮他戴个墨镜，眼睛都这么斜了，戴墨镜有用吗？然后我要把我的那个脚步强化一下。然后你咬我的脚，我跟你讲，我不会咬脚。你看刚才那个长颈鹿，哥完全没用，完全没用。你还不如强化你的尾巴嘞。你会咬我的脚，我感觉你会咬我的脚。然后我这边再中几个拳击手都要攻击。不行啊，你不是说要新新手而已？那你这样跟我有什么差别吗？没有差别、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我的终究极万龙。然后对上你的这个什么三头四头四头霸王龙，好了吗？那我们就开始了。你会前倾翻车啊？不会不会。好凶哦！很凶哦！嘣嘣嘣嘣啊！咬手手！咚咚咚！有了有了，我成功了！咚咚！哦，你全部的头都在攻击我哎！全部都在攻击！靠，那个你没有死角，太强了！尾巴，我的尾巴被甩了！我的踢有没有？我的踢技有啊有！咚咚咚！雷神是谁？咚咚咚咚！啊！一颗头坏了，一颗头坏了！那颗头给我打爆了！没有，他没爆，他还活着哎！会咬我！咚！我把你踢倒了！啊！倒了！我跟你讲，哇，名留青史，好帅哦！我跟你讲，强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强在哪里？就强到手比较多而已。对，手多就赢。我发现手多就赢了。好了，我跟你讲，当然，我觉得这个东西我们下次来挑战一个更猛，好不好？更猛。但是我们今天呢，我跟你讲，我给大家看一个更酷，就别人做好的。别人做是不是？大家应该有没有听过神奇宝贝？神奇宝贝，精灵宝可梦，有没有？来，你想看谁跟谁打？有谁可以看？我们有这个顾多拉吗？为什么这弄得很像？我们有顾多拉啦，还是你想要看这个？啊，那个啦，裂空，裂空座。对，我们看裂空座对凤凰的。裂空座对凤凰，感觉应该蛮帅的。有啦，裂空座对凤凰。好，神奇宝贝对战。凤凰直接。凤凰使用挑衅，挑衅，摇尾巴，效果卓越。哦哟、哦，什么东西？好强哦，好帅哦！哇，裂空座是不是挡不住？哎呦，裂空座要反击！智商压制智商压制。这个训练是应该是一个九九级的，还有一个99级的一级裂空座啊！哦，被咬了，被咬了，咬住了，咬住了！凤凰也咬他，是怎样？哎呦！裂空座行不行啊？对，裂空座的防御比较高，还是我弄错了？他其实是这个绿毛虫。哦耶！咬！缠住了吗？哦呦，他咬他翅膀，他咬他翅膀。哇塞，这场史诗大战呢，比我们刚才好看呢。我们刚才是小朋友打架而已啊。这好帅哦！加油啊，裂空座！裂空座，那是绿毛虫啦。他登记的时候登记错了，你知道吗？登记错了，他是绿毛虫 cosplay。对，绿毛虫 cosplay。啊！脱皮了，脱皮了。
脱皮了。好，那我们刚才第一场比赛就是我们凤凰拿下胜利。凤凰其实有点太强，太强了。我现在还有口袋名单，哎，我们有个雷军，雷军跟万力，八加九，万力加雷军啊，这会不会太强？不会，他们不会飞哦，他们凤凰会飞。好，好，我跟你讲，雷军对这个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雷军不是雷军，只是老虎刀加一些奇怪的东西吧？这个是来演的吧？这是来演的吧？他来搓的吧？可是很帅，我觉得这个很帅、欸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两个打一个，两个打一个，让他上，让他上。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应该被秒杀。我觉得应该被秒杀。雷军咬他！雷军咬他！哇！被抓走，被秒杀，雷军被抓起来了。万力打不到人呐、啊。雷军死掉了，万力要爆了！哇，炸开了！电脑也炸，怎么是人？那是人扮的，人假扮的。哎、欸，我不行，我觉得哈，这一场战斗哈，没有人打得过凤凰了啦。凤凰太强，凤凰太强了。我跟你讲，我要找另外一个隔壁棚的跟他打，隔壁棚的跟他打是不是？隔壁棚的过来跟他打，不然打不赢他。太强了，太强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一支就没有人可以打得赢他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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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很帅哎！我靠！哎，可是他穿这种装甲我都不太信任哎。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可以。真的吗？来，大家看。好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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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他走太慢了，走太慢了。凤凰使用挑衅。搓好慢哦！有没有盔甲？不要怕，咬他！有到了吗？有到了吗？有到，哎、欸，没有。哎呦，他抓他，要抓他！你看他要抓他，他手好可爱、哦，小手手。哎呦，一直哎、欸、攻击头部，哎，攻击头部，咬住他，手摸不到啦！这好像他手摸不到，凤凰太强了，大人在打小朋友。对。而且凤凰没人打得赢他哎、欸。对啊。我看他只要有机会把他弄下来，他就抓假。不要咬我脖子！不要咬我脖子！不要咬我脖子！还抓还抓还抓凤凰！他抓凤凰！没有没抓到。有啦！你跟他抱假了。抱假。哥吉拉抱哎哎，凤、欸、凰被打死了。凤凰赢了！哎、欸、哎，哥吉拉赢了。他抓凤凰，把凤凰抓死哎、欸！好强哦！好酷哦！哎、欸，所以他虽然手短，但他咬合力破很强哎、欸。他没有咬合，好吧，全部都是手抓的、哦。真的假的？他是手爪力很强啊！你看他在嚣张，他在嚣张了，嚣张了。好啦，那这款游戏呢？哦，我们的这个动物反叛战斗模拟器啊，对，其实真的蛮有趣的，而且它可以自己组装很多有趣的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好，所以大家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想看更多续集的话，对，在下面留言敲碗，到时候我们再拍，我们会做更多猎奇的东西给大家看。对，或是说你有没有什么推荐想要做出来的东西？比如说你想要看数码宝贝，数码宝贝，对不对？战斗暴龙兽，对上，魔物猎人里面的，我觉得吃火龙。我跟你讲，想不想看？我跟你讲，数码宝贝会变素材。为什么？绝对会变素材。为什么？因为等一下那个猎人的猎人全部神就快杀了，开始断尾。好啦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实话先到这边啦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别忘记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一下小铃铛。那就想看更多续集，下面敲完。OK， 那我是老皮 ，ET， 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好可爱，好可爱哦。Thank you.